台湾连续两天零确诊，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提醒，观光游憩地点还是有防疫管制，民众不能放松。总统蔡英文接受美国《时代》杂志邀请，撰写专文，向国际分享台湾防疫经验。文章标题直接写“台湾总统”。中国第一季 GDP 首度出现负成长，年衰退幅度达到6.8%。学者说，中国经济三驾马车已经失灵。七大工业国领袖呼吁 WHO 进行彻底的检讨和改革。美国众议员联合致函给川普，要求谭德赛下台。更详细的新闻内容，请锁定《新唐人亚太晚间》8点新闻。